好，主席，我们各位委员哈，我想林益炯先生他正式宣布要禁止这个行动，等于形同就是要实践啊恢和家园。我想这是给社会有很大很大的一个压力。我想林益炯先生一生不是今天他才追求这个理念，我想大家都很清楚。那当然他过去他孤单的行走苦行全台湾，大家对于所谓的恢和家园这个观念这个理念还不很清楚的时候，他就一个人孤单的去唤起社会大家的注意，一直到今天民进党坚定的主张这个我们要停建核四，社会可以说已经形成一个主流民意，认为我们应该要建立一个恢和家园。尤其在去年的309缓和大游行，我们更看到吸引了20几万人民走上街头，甚至有很多过去长期以来就是国民党的一些企业家也都站出来支持恢和家园。所以也就是说，现在林益炯先生他所诉求的能够建立恢和家园，能够停建核四，我想今天我们委员会应用第16条特殊情形来做回应，我们紧急来召集这个会议，我想是合情合理合法。所以我们希望我们国民党的委员，我们大家一起来关心，一起来重视。我想今天林益炯先生就要在4月22号开始展开他的禁食，我相信看到这一则新闻的每一位台湾人民，大家心理上都非常的难过，也都非常的心疼。所以我们也在希望，我们在这里希望我们国民党有所有委员大家互相都有这个疼心，这条人民可能就是都在我们大家人的手中，我们希望大家能够好好的想一想。我想党纪的压力跟一个人的生命，我想时轻时重，我希望大家都能够凭良心斟酌一下。谢谢。谢谢陈明文委员。接下来程序发言是赖正昌委员。